蜂蜡在炭火高温下，蜡液清澈透明，涂抹在木臼内层，瞬间凝固。蜂蜡不仅带有花粉和花蜜的香甜气息，还有抑菌防腐功能，更赋予了糍粑独特蜜香。糍粑加蜂巢，古老智慧与传统美食恰如其分地交汇于此，搭配上黑蜜咖啡，是只有3月才有的美味。